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冰。今天我们玩的是 Sakuya School Simulator。然后呢，今天有 update 了这3辆汽车，第一辆帐篷车，第二辆特斯拉的那辆皮卡车，第3辆呢是那个露营车。剩下的车都不用问了吧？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先来第一辆。我们来我们的埃尔法。好了，第一辆埃尔法赢了。我们现在这个应该是第1名，除了前面里面那个咯。不过我的规则是车要美美的，不可以坏掉。所以我们先进行下一组车。好了，我们第2辆是看一下，第2辆是这边凹了一个点，剩下就没有了，这可以算第2名。我们再继续。好了，这辆是第2辆，他输了，因为他没穿过这个桥，而且上面还凹了一个点哦，所以这个应该不算，不用算了。好了，我们第2辆，我们亲爱的女主车。突然屁股就侧摔，那我们进行下一辆吧，这应该可以算。好了，我们的第5辆是校长车。那我们进行下一辆车，我们的第6辆车，那就是我们的嘉宾。这房车看出来。这辆房车看起来没什么事啊，这可以跟埃尔法第1名吧，因为这辆是最恐的所以没有事的第1辆车。下一辆我们的，你知道什么车吗？当然是国王的车。冲啊！按到，这边是凹了一个点，看起来剩下就没什么大事啊，除了这边是凹掉一点，然后连他车的那个轮胎都爆了，所以虽然要输。好了。哇，这辆车好快！这边没事，这个里面就有事了，因为它上面凹了。
GTR 的屁股长了一点黑色，然后它门牌不见了。最好的是前面根本没事啊，后面长了一个小洞，这可以算第3个的第1名。天哪！这辆车是看起来没什么大事啦，就是前面是一个小洞罢了。哦，屁股也有。不过更惨的是，他们这辆车被打到了后面的车屁股。那现在是坏了的啦，我们进行下一辆。好了，我们的第2辆就是我们的。车看起来没什么大事美美的哦，第4个第1名了嘞。还有我们的特斯拉皮卡。可惜我们的艾尔法中了伤啊，那只能变成第2名了，超可惜了。这样艾尔法，还有这样可怜的他凹了一点点。不过我们看一下特斯拉的卡车，这边是凹，没有凹，这边呢凹出来一点，还有它这边也凹了。好了，我们的是一辆兰博基尼的车，我们进行哎呀，可怜了，艾尔法又中了第2次的伤，他这边凹出来一点了。这边呢是因为被打到嘛，所以这变成第3名。我们的蓝色跑车，可惜它好了，这是刚才一样的样子，所以是第1名。这边车是没中到什么伤啊。这辆黑色车也是一样，对。可怜，这边这不要讲。可惜我们的艾尔法又中了第4个伤啊！不要都没有得赢啊！那我们进行下。好的，这边是轮胎被弄大了，所以才会变小。所以呢，这边是有问题的。所以现在我们换下一辆吧。所以才输的。这样是被一直撞吧，应该没有
样为什么没事呢？那就不懂了。那下一个，好的，这辆车可以算第3个第1名，因为完好无损。没有出事情啊！你看，超美的嘞！我们进行下一辆吧，就是我们最后第2辆车了。没啥事情啊，这样子，确实这。就是这个，没事啊。那今天我看了差不多这集影片，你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先点赞，还有 subscribe。